学弟，老鼠嘞，老鼠嘞。哦，学弟玩超疯狂的啦。他是哪里滚来滚去，滚来滚去，都一直跳来跳去，还不让卡比玩呢、欸，超过分的。卡比啊，你玩的动作太慢了，让我觉得好像不好玩一样。他根本就是把他拿来当毽子踢，好好笑。